这只螃蟹差点被水呛死，好在女孩及时把它从水里捞出来。没想到螃蟹竟然口吐人言：“我谢谢你啊，我还没喝饱呢。”大花为了表达歉意，坐在地上陪他玩了起来。而螃蟹好像交到了第一个朋友，大花把螃蟹带回家，在爸爸实验室的树上摘下几颗樱桃，全都喂给螃蟹吃。而螃蟹也毫不客气，大口朵颐地享受美食。第二天，大花的妈妈却在洗衣房里发现这只长大一圈的螃蟹。爸爸听到叫声，手里的实验药水碎了一地，他简单擦拭桌面，慌忙跑到洗衣房查看情况。殊不知螃蟹正在以火箭上空的速度增长，不知情的大花依然在喂他吃樱桃。实验室内，爸爸打碎的药水没能及时处理，发生了爆炸，大花和螃蟹成了相依为命的孤儿。十年后，螃蟹越长越大，一般的食物根本满足不了他。这天，农场的老大爷发现自家的牛四脚朝天，好像被什么怪物袭击了。他顺着地上的血迹来到农场的另一边，这难道是外星人到我家做客了吗？警方在一年后火速赶到现场，他们找到一粒巨型牙齿，更加坚信这是外星入侵。村上学历最高的初中生铁柱发现异常，他只身来到村外，在地上找到了诡异的蛋壳，废墟中一只卡车大小的蟹壳，把男人吓得跌坐到地上。回过神后，男人缓缓地走上前，心里盘算着一半红烧一半清蒸，得先定做口大锅，还要喊来村花小红尝尝鲜。铁柱馋得直咽口水，正当他准备给小红打电话时，被一支猎枪抵住脑袋。原来隔壁村的村花也看上这只蟹壳，眼瞅打不过，铁柱竟逃离了这里。他在另一边发现了奇怪的蛋壳，连忙掏出苹果15拍下来。到了晚上，路过的男人到树林里方便，却被绊倒。他想要回头看看是谁这么大胆敢挡自己的路，原来是一群刚破壳的螃蟹正在寻找食物。很不幸，男人成了他们的夜宵。另一边，小伙在马路上看到许多螃蟹，开车将他们碾碎。小伙对自己的行为兴奋不已，可下一秒，一只巨大的螃蟹挡住他的去路。男人被眼前的一幕震惊了，他慌忙倒车，一脚油门打算撞死螃蟹，好在螃蟹一个闪身躲过。小伙驾车离开，母蟹望着被压碎的孩子发出愤怒的嘶吼，接着他急匆匆地赶回家。在老巢里又生出了许多螃蟹蛋，他数了数，总共20只，还不错。另一边，小伙赶到镇子上，绘声绘色地讲述自己看到了巨蟹。铁柱听到后立马让小伙带他回到现场，他们在这里发现了母蟹刚刚产下的蟹蛋。小伙捧起蟹蛋不禁称赞这手感真不错，突然小伙手一滑，蛋碎了一地。透明的螃蟹蛋藏在草丛里，小伙捧起来就要尝尝味道。他长这么大还没吃过刺身螃蟹，也许是小螃蟹听到了他的话，从他手里跳出来，蛋碎了一地。隔壁村的美女也跑来凑热闹，眼看吃不到螃蟹，他直接举起喷子把地上的螃蟹蛋都毁掉。铁柱连忙阻止美女，可美女一副我吃不到，别人也休想吃的态度。巨蟹听到动静火速赶回来，朝着美女就叨叨叨：“敢杀我孩儿，你也不看看你有几条命。”他慌忙逃到屋内，不料愤怒的巨蟹用大钳子开始拆房子。美女决定在死前拼一把，可终究是单拳难敌双拳，母蟹把他提溜出来，对着美女一顿锤，很快他就成了肉酱。与此同时，警方顺着线索找到巨蟹的主，打算用他做诱饵逼迫巨蟹现身。不料在他们回去的路上，巨蟹突然冒出来逼停警车，警员见状立马爬到山坡上躲避螃蟹的攻击。万万没想到啊，巨蟹拖着七只脚追了上来，敢伤害我的爱人，谁都逃不掉。接着螃蟹回到大花身边，用钳子帮他打开手铐。他们相依为命十几年，彼此早已有了心灵感应。螃蟹毁掉汽车以发泄心中的怒火，随后驮着大花回老巢。警方开来一辆坦克，打算灭掉嚣张的巨蟹。大花试图阻拦，铁柱趁其不备将他扑倒在地。众人开始朝巨蟹发起攻击，虽然蟹壳十分坚硬，但螃蟹最终还是跳进了湖里，打不死他怎么办？上面又派来战斗机，对着湖面丢下几十枚导弹。这下巨蟹也不装了，顶着猛烈的火力开始反抗。不料这时一颗导弹对准巨蟹的脑袋，砰砰一下，蟹壳悬浮在湖面上。殊不知这只是大花的障眼法，湖面上是巨蟹退下的壳，真正的巨蟹早已和大花暗度陈仓，归隐山林了。现实生活中，如果是你，你会养一只大螃蟹做宠物吗？和它朝夕相处，找一个荒无人烟的丛林，共同过完这一生。或许有时候螃蟹比人要靠谱，最起码在你遇到危险时，它会奋不顾身地去救你。